我是远山，英姿挺拔，气宇轩昂，才高八斗，为国人民直爱宝岛，我爱鬼岛的中华人民。我是远山，我看海峡，我爱你，请你嫁给我。你看，这是我的房子。我也是个很爱动物的人，所以我也把我的房子叫做狗窝呢。这是我的车子，虽然不是挺高级，但是载着心爱的你，我想是没问题的。我一定会让你过幸福日子的，相信我。啊，我没有骗你啊，我真的就住狗窝。你以为是后面的大房子啊？误会啦，怎么可能？这年头谁买得起豪宅啊？车子就后面的红色脚踏车啊。哦，你以为是前面的蓝色跑车啊？我不是说了不高级吗？误会啦，误会啦。在真爱之前，大家都是平等的。我支持婚姻平权。请看看我脸书上的这张照片，我想不用多说什么，请投票给我，相信我。啊，我没承诺选后一定要让同性婚姻入民法、啊、那张照片误会啦，他是说我当选经济变好就可以结婚呐、啊、你以为是同性婚姻要通过？怎么可能？误会啦。我贴这照片的时候有跟你说他是同性恋吗？亲爱的，我一定会好好保护你，不让你受到任何人的欺负。对不起，我实在没有钱，要靠你陪酒卖笑赚皮肉钱。喂大哥，没问题啦，给我足够的钱就可以跟我老婆不可描述啦。啊，如果我老婆拒绝，哎呀，那不是伤害大哥的感情吗？贬下去就对啦。啊，我对我老婆的承诺当然是不重要嘛。亲爱的朋友，我们一定捍卫人民的食安，反对马政府开放日本核灾食品。对不起，我们必须跟日本政府打好关系，要进口日本核灾食品。哎，日本大哥，没问题啦，给我足够的利益就能开放日本核灾食品进口嘛。啊，对人体的健康伤害不可描述嘛。台湾的一些反对消息哦，哎呀，这样可就伤害日本人民感情了嘛，开放进来就对了啦。我对选民的承诺当然是不重要啊。老婆，虽然我对不起你外遇了一次，但我是真的很爱你，我一定会用更多方式补偿你，给你买名牌包包好吗？啊，看到我第二次外遇的照片，哼，这是谁干的？照片谁流出去的我心里有数，那个小王八蛋给我记着。啊，你原本用的七个包包我都拿去送给小三啦、啊、哦，我有买个书包送给你，先凑合着用吧。虽然我们要砍七天假，但我们永远是劳工最好的朋友，我们一定用更多的方式补偿，加强劳动检查，确保劳工休假权益。啊，看到我冻结劳动检查的预算公文，看公文只有印20本，不是每个人都能拿得到。我这样讲大家心里都有数，谁干的？啊，想要休假，你的七天假我砍掉送给资方啦。哦，我有送个1到3天的特休给你，先凑合着用吧。遇到爱情骗子可以立刻分手，遇到骗子执政还得忍4年呢。